头上惊见大型喷泉汹涌狂喷，水柱相当猛烈。台风侵袭高雄旗津污水厂管线又破裂，污水炸喷，大量的污水从地下喷出，狂淹50户。真深的，这是较低哦，这100拢淹啊！整排民宅都泡在水里，住户涉水而过，水淹高度超过膝盖，半台摩托车都泡进水里。半脚都外管的哦。有住户大门紧闭，就怕一开门水会整个淹进去，但实际上就算门没开，屋里屋外也满满都是水。台风夜还有人在吃半桌，强风根本挡不住，撑开伞差点开花，变成正港的流水席。帆布直接下起整面瀑布，工作人员要收棚架也站在雨中。北门这顿宴席也是很狼狈，大家紧拉了帐篷，就怕被吹走。婆婆妈妈在风雨中抢着打包。嘉义文化路夜市也是大雨狂灌，狂风暴雨，网友惊呼这根本是免费水莲。老板也无奈发文说，文化路有40%的店家遭殃，损失惨重。台中沙鹿的中山路水淹半个轮胎高，有汽车吊卡卡在路中，其他驾驶硬着头皮骑过开过，掀起巨大水花。中山路上有条巷子大淹水，约有20户的住户水漫进民宅内，淹到小腿肚，桌椅、神明厅、家电统统泡进水里。我若变落雨，我就会惊死啦！走遐一台冰箱，我12个车尾无法度通装啊，洗衣机啦拢丢啊。水利署针对台中沙鹿清水发布2级的淹水警报，民众家里马路通通淹水变小河，实在有够无奈。